湾宝岛福摩萨。台湾是宝岛，水甲亲像慢步跳舞踏脚步，好山好水好地理，北国无地比。上北家人庙口小食百款，中正公园夜景是之棒。新北市淡水红毛城炮台古文化，观光散步拢嘛爱去遐。台北市上悬大楼101纪念堂、博物馆、新旧文化，大家拢知影。新竹新光庙有灵社，苗栗4月游动会开满山坪，真正使人感动，跳舞又唱歌。台中大甲八港镇面小妈祖，台南古都车干楼，文化保存4月拢是无价的国宝。高雄爱河夜景气氛真正好，食海产毋免补。基隆九港无花现楼上前面啰嗦。花莲甲台东观光客千里迢迢走来欣赏天然风景，别为无。上南垦丁自然生态真丰富，一定爱来研究看是有影无。台湾一认识了，真正了解台湾是宝岛，是宝岛。